现行动的困难啊，那走路啊，或者是上下楼梯，甚至上下公车，会出现这个比较没有力气，或者是会出现疼痛的现象，其实很多原因都不见得是因为老化，可能是因为我们的下肢的这个关节，包括膝盖的这个关节出现退化性关节炎。那这个其实找到医师来帮你做诊断，照个 X 光片，其实就可以确定这个问题了。那如果有这个退化性关节炎的话，其实我们一般都可以用一些比较轻微的这个消炎止痛药，在有比较不舒服的时候来服用。那甚至可以我们在台中荣总的高龄整合门诊，那可以结合高龄医学科的医师，那骨关节的医师，那再配合复健科的医师的评估，以及复健师、职能治疗师的一个辅助的一个治疗，那我们可以给高龄关节炎的患者的病人呢，使用一些辅具。那这些辅具包括在我们膝盖这个护膝的一个使用，包括在我们的脚部鞋垫的一个使用，包括我们使用这个手拿的拐杖，或者是四只脚的这个拐杖，都可以让我们行走会比较稳定，而且比较不会出现下肢突然间无力而跌倒而发生骨折的这个问题。那高龄的病人其实我们通常都不会只有关节炎，也会有高血压、糖尿病，也会有睡眠不足，会有其他的慢性疾病。那这些慢性疾病使用的药物都有可能会加重你关节的症状，以及走路不稳啊，容易想睡觉，甚至头昏的这些症状。所以如果你有多重的慢性疾病，那也服用一大把的药物，那其实可以来高龄整合这个门诊，那请我们的医师来帮你做一个药物的回顾，把不需要的药物把它剔除，把需要使用但是还没有加上去的药物，对你会有帮助的药物把它用上去，那同时也配合非药物的方法，包括复健的运动，包括辅具的使用，包括热敷电疗来减少关节的疼痛，增加肌肉的这个力量，整合的治疗，那加在一起就可以让我们老年的生活更多彩多姿，让我们能够恢复活力。